真的现在很想尖叫，到时候星光大道你们一定要记得把手机拿出来拍。我想要成为有影响力的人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我想要站在华语乐坛最高的殿堂，我想告诉所有人，我可以。竟然对他们蛮有期待的，你绝对可以的。哇！对呀、啊。棒了，我觉得真的蛮不错的。这年轻人真的是不得了。虽然还是会害怕，害怕 GMA Idol 所有的粉丝们在7月1号没有看到我们原地出道。我还是会好好努力呀、啊。真的，现在很想尖叫。到时候星光大道，你们一定要记得把手机拿出来拍，拍我跟明珠。我希望在那一天，你们都在荧幕前为我们应援，和我们一起见证这一刻。真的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太多了。